不着啊，好了，不看好的，不看好的。你往后得使劲拧才能摇头嘞。哦，头，你那个头了，再摇头呢，它头个，这一。弄哪来着是？头，摇头。哎呀，好，越看好的。这不这又想起来了，还摇呗？还摇呗吧，还摇一个头。哎，你手上还会摇手吧？又不摇了。还摇呗？还摇呗吧？啊头，摇头吧，摇头，头，不来，头听，头这儿，摇，看看你嘞，摇着行大家好，我是婷婷。刚才呢跟我妈商量了一下啊，往这儿做个一体盆儿，因为这个盆儿有点小，洗手都把水溅出来了，而且，这是正面，我洗衣机不是在挡上的，这东西有点小，而且咱放往洗衣机上面那个放东西都，反正不方便，洗衣机这上面这个东西乱的，而且都弄脏了，正好也弄个一体盆儿了，人家现在有个大盆儿。能做个抻盆儿，洗衣裳、涮墩布都挺方便。啊，这也做个台面，这个上面放东西方便。这是能做个吊柜儿。地柜儿做不做无所谓，因为咱这没啥地档，在现在这么宽敞。反正一会儿呢就过来量尺寸来了，看见再说吧。咱不是咱这样想的，光想做个一体盆儿，做个柜儿，看看人家一会儿过来量再说吧。看咱这儿咱正对式，咱这还有个角儿嘞，小，而且这儿有个角儿。无所谓。大概啥时候能？你这个做了大概都是，在这边都冒出来了。刚才呢，师傅已经过来量完尺寸了，就是我们这儿地方小。这个盆儿也小，然后在春季做的话，盆儿也不会很大，跟这个也差不多，就是一体台了，不会水溅到哪儿都是，比较容易打理。一会儿呢再给人家说说，我看一下这有白色的，有灰色的。是。看咱做个啥式儿吧，这上面柜门儿，咱得挑颜色，是吧？咱家里个装修得差不多能开过气了。你不是前头门上是吧？说噻呗，开呗，照样那个老白干开。看看咱弄个啥颜色。这个墙看是不是那纯白的是吧？这个墙，这都是白的。这个浅灰色差不多。上面这个颜色不一样。你说做吊柜是吧？看咱选哪个颜色？就这几张。咋的真行？故意的，他专门的。这个根儿这个上面又不一样，这棍儿跟那这个。这是白的。做啥色的？台面做白色的，是吧？台面做白色的，那个门儿啊，柜儿提门儿做啥？做浅灰色。做啥事？做这个吧，这下边正好放东西，洗漱啊这里。这做高低台儿。这个盆坐在这个俺这个面高是吧？做个这样的吧。我看那样的好看，是吧？而且呢，这个门儿背儿窗这儿少有点造型。一条我没觉这个有这个细的这个一横条。对。做高低，这样不得拉的那样是吧？高低这个你要放这个。这不也这跟这个洗衣机上边那个啥弄平都有点高低的，咱这个是吧？对，做高低台洗漱方正好。差不多咱这。